又是一个奥迪的通病。这个奥迪 A8 大哥一点也不听劝，偏要从珠海开车过来找我们做底盘整备，经检查空气减震漏气。大哥也不听劝，我们可以高质量维修，偏偏就追求质量，要更换维斯顿品牌的修理包，质保3年10万公里。大哥描述冷车启动方向盘抖动明显，刹车时还会有异响。经师傅检查，原车机角胶已经老化下沉，这就是导致冷车启动发动机抖动的原因。发现问题，车主直接让我们安排原厂件。刹车异响就是这个刹车盘起槽所导致的。师傅检查到刹车盘磨损程度并不大，我们只需用车床重新开盘打磨就可解决刹车异响问题。整车的摆臂也出现轻微开裂，在我们这里能修不换，确保球头无晃亮的情况下，我们只需要把开裂的胶套进行压胶换新即可解决。大哥觉得有道理，决定让我们看着整。我们有10年的豪车底盘整备经验，底盘件出现问题，并不是只能换，确保质量的前提下，我们能修不换。这样一套下来，完美的解决了车子漏气、趴窝、刹车异响、方向盘抖动等等问题。如果是你的爱车出现以上问题，你是直接换新，还是采用师傅推荐的方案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探讨。